耶！欢迎来到一莎一莎 Dog Show， 我是 Terry 老师。Yeah， 今天在我的左手边呢是阿宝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宝老师。在我的右后方是阿朱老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朱老师。在我的右方是阿美老师。耶，我是阿美老师。是的，今天的健康操呢要带来的是华流金曲的舞蹈，这首歌呢叫做垫脚尖哦。平常呢可能在家吃饭的时候垫脚尖会被长辈打脚胶，但是其实呢提供给大家一个健康的观念，适时的垫脚尖会增加你的小腿后侧比目鱼肌的收缩。我们一起垫脚尖哦，有没有垫起脚尖，你身体还要有一个平衡感，还有一个协调性。这个动作呢，你的小腿已经在用力，你的大腿后侧也在用力，你的臀大肌也在用力，核心也在收缩。所以我们鼓励，如果呢你没有办法做太多负重式的朋友，我讲到现在我们已经颠超过30秒了没有？耶！好，我们即将这样颠10分钟到结束。好，没有再适当的放松。一天呢多了这个15分钟啊，我们可以是踮脚尖1分钟，休息1分钟，这样子的循环呢，对于你的肌耐力是有帮助的哦，对于下肢的血液循环也是有帮助的。大腿堪称是人类的第二颗心脏，所以呢，适当的踮脚尖，如果你坐在椅子上的年长者，也可以偶尔的踮踮脚尖，活化你的膝关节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样子你的髂骨开。怎么能 Q 啊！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四个动作。右边开始，双手打开，交叉胸前，右边微蹲，左边微蹲，右脚左脚抬起来，膝盖抬起来，然后跟我点点头，右边 squat， 左边 squat， 右脚左脚点点头。再来一次，有没有抬膝的朋友？抬膝跟我点点头。哦，有没有桃园关西的朋友？关西跟我点点头。非常好。好，相信观众朋友已经非常有共鸣了。下个部分呢，把你的右手拿起来，拳头往右边，然后两个膝盖往上抬。这个动作呢，你的腹部核心往内夹，夹对的，一、二。抬膝盖 ，and 二二抬膝盖，哦，是喽，来到了第二个动作，第三个动作很简单，把手拿起来，嘿，大家有没有在家里面常做家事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擦玻璃啊，擦桌子啊，叫计程车啊，或者说叫对面，雅吉吃饭喽，雅吉，挥挥手，好，这个动作呢，我们同时将你的臀部扭完的时候要干嘛呢？要洗澡。洗澡，刷刷背，扭啊，刷刷背，扭，屁股跟我一起扭一扭，跟我刷刷背，好简单了哈。接下来呢，来到了第四个动作，第四个动作呢，手打开，给我一点态度，刷出去，肩膀抖一抖，刷出去，嘿，肩膀抖一抖，这个动作可以 free 一点，可以随便甩手。叉腰，抖一抖。如果你不想叉腰，你可以怎么样？叉口袋。咦哟，抖一抖。如果你不想叉口袋，你可以怎么样？绑鞋带。如果你不想绑鞋带，怎么样？你可以抓头，抖一抖。啊，就这样，四个动作。接下来呢，脚跟脚尖要来，脚尖脚跟脚尖脚跟到右边垫脚尖垫，转，换边，垫脚尖垫，嗨，换边。大家小时候有没有看过 Michael？ 在老师的年代 ，Michael 最招牌动作是什么？垫脚尖。接下来我们要往前跑，往前跑，左脚或右脚抬起来，左脚右脚都可以，随便垫脚尖。Freeze， 停一下，往后跑跑，垫脚尖，垫，走往前，一二三，木头人。我姑妈要怎么样？割鸡皮送给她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好，好，所以动作就这么简单了哈。给我们3分钟的时间，跟着我们一起垫脚尖。老师麻烦音乐，前面态度，先抓一下那个 flow 哦，有没有那个？胸口右左，准备右左蹲，
蹲，我叫安娜，嘿，右脚左脚抬膝跟我点点头 1 2 1 2，准备要来第二个动作呀，抬脚 double， 哈，抬脚，再来一次，嘿，还有一次，左手拿起来绕圈圈，刷背，哎，右手，哎，刷刷背，对，一、二，嘿，准备开手到右边，给我态度，插口袋。嘿，绑鞋带，双手准备跟我跑起来，扭扭扭，垫着脚尖，垫着脚尖 ，Michael， 起立，嘿，跑起来到前面，跟我垫着脚尖，一只脚，嘿，嘿，阿朱老师有没有垫脚尖？有，从头开始。从头开始，嘿，再来点点头，垫脚，嘿，再来一次，右手用力 double feel like a ninja one two three， 嘿，再来 three， 准备扭一扭，刷刷动作放大，啊啊，再一次，嘿。一、二，态度 ，Yeah，垫着脚，跑起来，够右边，停一下 ，Yeah， 一二三，木头人 ，Yeah， 跑起来，跟我垫着脚尖，垫着脚尖 ，Yeah， 哎。Hey， 四个动作，从头开始。呼，调整呼吸。啊，第二个动作。Hey， 哎呀，双手。哎，嘿嘿，开手。耶，垫着脚。呀耶，一起垫着脚尖。Yeah！ 以上就是今天的华流竞技舞蹈，我是 Terry， 我们下次见。Yeah！